虚呢，就是虚空的虚，极是极乐之地的极。老子第十六章里面有一句，就是至虚极，守静笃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复。它大概的意思就是说，人与自然最和谐的一个沟通状态，所以取名叫做虚极。我听音乐上小学的时候，像九几年的时候都是港台流行音乐、欧美流行音乐，后来开始接触了摇滚乐。当然那会儿摇滚乐仅限于比较轻的，像早期的朴树、许巍、郑钧，像这些人。后来上了高中的时候，从摇滚乐瞬间就跳到了金属乐，接触了欧美的一些death metal、black metal， 当时觉得特别的痛快。后来慢慢的了解这些东西，原来跟我想的那些所谓痛快是两个概念，还是有东西的，精神价值很大。在我心里来讲，我觉得真正的黑金属它还是一个音乐形式，它的精神我觉得跟那些所谓恶魔也没有任何关系，这是我理解的黑金属。当时我觉得这是我听到的世界上目前为止最纯粹的一个音乐，所以我告诉自己，以后如果你有机会有能力，你把你这份情感保留下去，去做音乐，因为做音乐的人应该先做到纯粹这个概念。虚极真正意义上其实是2015年的年初才开始做，他们几个人知道我对这个佛法的东西比较感兴趣，那会儿单纯的感兴趣，然后呢说我们可以融合，把佛经以黑金属的这种唱腔来表达出来。佛教世界观里面是没有神这个概念的，无神论，它就是一个宇宙定律，很多人都执着的就是要怎么怎么样，不用怎么怎么样，刚刚好最好。当我第一次知道众生是什么意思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有自己的想法了。那么我觉得我现在在这儿，就是自己不开心也好，自己的烦恼也好，这些东西也是因各个的缘而升起的一个现象。但是我突然就瞬间我觉得你有能力让它升起来，也有能力放下它。虚极乐队今年这张专辑已经发出来了，现在第二张专辑我们已经也有五首歌了，般若里面有心经，然后往生的里面呢，一个是绿度母心咒，还有一个是度肉咒，还有一个是如意大圆满。听的人回馈也不错吧，有经文，而且把经文加到经书里，很酷。我能看见自己再从原来一个莫须有的无名的那种状态里面，烦恼状态里面，在慢慢的往外走，就是它带给我的，让我觉得我离清净越来越近，但是我还没达到。清净是什么意思？就真是心无挂碍，把原来的一些事情放下。我觉得这几年，尤其是每次洗完头的时候，照镜子吹头的时候，你还没变，挺好，就是一个心态。什么时候也有可能，没准若干年以后。或者是等到牙都掉光了那一天，会把它剪了。谁知道呢？这东西就随缘。